男人看见自己心口上出现一个红点，他真的慌了。神秘人说：“你要是挂断电话，我就一枪打穿你。”男人问：“我跟你无怨无仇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”神秘人回答：“我杀的人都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前几天新闻里死掉的那个德国艺术家就是我杀的，他其实是恋童癖。上个月还有一个死掉的股票经纪人也是我杀的，他骗走了很多百姓一生的积蓄。”原来神秘人把自己当道德判官，他用狙击枪审判着每个有道德污点的人。男人很崩溃：“我就是不太忠贞而已啊，我不是坏人啊。”神秘人说：“那你还没看清自己。”这时刚刚被男人赶走的女人喊人来了，是个壮汉。壮汉大骂男人让他滚出来，但男人哪里敢挂电话，壮汉怒了，拿来一根棒球棍来，一下砸碎了电话亭的玻璃，把男人揪出来打。这时神秘人说：“我可以帮你解决他，我可以帮你解决他。”男人情急之下说了 yes， 一声闷响，壮汉松开男人，踉跄走了几步，倒地身亡。他背上中了枪，神秘人杀人了，现场一片混乱。男人也吓得一句也说不出，他还被以为是凶手，百口莫辩。他害怕极了，想偷偷报警，被神秘人一枪打穿耳朵。他的每一个动作都逃不过神秘人的注视。没多久，警察来了，他们将电话亭重重包围，齐刷刷的拿枪指着男人，还拿出大喇叭喊话：“放下武器，出来投降。”男人不敢轻举妄动，他拼命澄清自己没有拿枪，刚刚那个人不是自己杀的，但因为不敢出来，警方越觉得他可疑。警长来和他对话，问他拿着电话干嘛。神秘人命令男人不要说真话，男人只好跟警长说自己在跟心理医生打电话，可这样更显得他是个疯子。很快媒体也来了，男人上了电视，迅速成了热点。他老婆从电视里得知了这个事情，很快赶到了现场。他对警长说自己老公没有问题，也没有找过心理医生。这下队长更加确定电话那头有问题。神秘人继续威胁道：“只要你当众对你老婆说你出轨，我就放了你们。”男人不敢再反抗，他大声喊老婆，把所有秘密都告诉他。说完，男人对神秘人说：“我已经坦白了，放了我吧。”谁知神秘人出尔反尔，表示自己还没玩够呢。男人终于怒了，他直接挂断电话，举起双手往外走。电话马上响起，男人没接。这时他看到老婆头顶上的红点，他急得快疯了，马上回去接了电话。他说：“你骗人。”神秘人说：“你一生都在欺骗别人，第一次尝到被欺骗的滋味，不好受吧？”男人一抬头，发现电话亭上有把手枪。